在清理冰箱的时候呢，很多人都会忽略这个小细节，长时间不清洗密封条就会发霉，滋生很多的细菌，影响我们的健康。但是密封条里面窄小不好清理。那么妙招姐呢，教大家2个清理密封胶条的小方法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其实方法非常的简单，对于不能拆卸的胶条，我们只需要用抹布包住卡片，蘸取洗洁精，在胶条缝隙中来回的去擦拭。大家看抹布是不是很脏了？胶条也变得很干净了。我们也可以用废旧的牙刷蘸取洗洁精去擦拭，效果也是一样好。方法2，对于可以拆卸的胶条，我们只要拆下来放入盆中，倒入开水，加入适量的白醋和小苏打，浸泡1小时，再用刷子去刷。这样做，开水可以让胶条恢复原有的弹性，不再让冰箱漏冷空气，造成冷热交替、结冰和耗电的情况。白醋和小苏打呢，也可以起到杀菌、去污渍的效果。这个清理密封条的方法你学会了吗？如果你想看更多实用有趣的小妙招，记得关注妙招姐姐啊！不要忘记给视频点赞、收藏和下方留言啊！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